臭女人，看你杀老子眼睛，我今天不折磨死你，我就不姓王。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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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 你别过来啊！你爸妈给你下了药膏价，你还跑得了？你不要逼我！我还就不信，你今天还能从这儿飞下来？跟我回去，老子好好的奖励奖励你。你不要命了！ 大叔，不然我会没命的。住手！知道企业是什么，赶紧滚！大叔，不要，不要！臭女人，你倒挺能耐，你继续跑呀！放开我！放开你！跟我回去，有你好受！啊！有你好受！啊！ 死残废，敢开枪打老子，你们几个弄死他！大叔，救救我！住手！我们切你的腿！臭女人，你找个死残废给我戴帽子，你是不是不想活了？我看不想活的人是你。 爷，这女的是我明媒正娶的，要不您就让我把我的妻子给接回去，成光。不要，大叔，他会折磨死我的。谢谢你。 你干什么？大叔，求求好人做到底，再帮我一次好不好？我被人下了药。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知道。 大叔，难道没感觉吗？你确定要跟了我这个角色？不会后悔。大叔，别说那么多了。 他好像也不想忍了。这是你自找的。就算后面你清醒了，我也不会放过你。天哪，七爷竟然带着女人回来，七爷不是对女人过敏吗？我一直以为七爷喜欢男的。小姐身上的血是别人的，身体没什么大碍。看似柔弱。 却能全身而退，还真是个仁义死的小家伙。莫少，您是找了哪位神医啊？身体竟然大有好转。你的病不在于身，而在于心，导致了躯体化障碍。若有朝一日你能遇见一个让你愿意接纳的女子， 身体定会大有好转。那我何时才能遇到？届时你就会知道。他就是能解救我的命之人。七爷，他的资料，他叫洛英。 是骆青山的私生女，从小一直在乡下长大，养她的奶奶去世之后，便被骆青山接回了城里。骆青山，
那个臭名昭著的洛氏集团掌门人，听说他最近好像欠了不少钱。没错，昨日便是洛青山要跟王氏集团的王总合作，以3000万的价格把洛英卖给了王氏集团的王总。去，给洛家和王家找点事儿做，让他们明白，有些人不是他们能惹得起的。是。洛英比我小9岁，那么小，能给我当老婆？你醒了，哎呦哎呦，大叔，你的胸膛是钢铁做的吗？撞破我的鼻子2次了，好痛啊。娇气包不疼。还有别的地方哪里疼吗？你是说什么地方？毕竟昨天是你第一次。你别说啊。你昨天不是还挺大胆的吗？哎，昨天谢谢你救了我。我还有事和雨琦。睡了人现在就想跑。那怎么办呀、我一个小女生总不能以身相许吧。你是成年人了，我又救了你2次。有什么不可以？我们昨天都已经那么深入的接触了，难道还不够熟吗？难道还不够熟吗？可是我们连彼此叫什么都不知道呀。可我对未来的妻子却十分熟悉。洛英，洛静山的女儿，喜欢吃甜品，身高163，体重45，胸围……讨厌。我是莫冷渊。莫冷渊？什么？你就是全球首富莫家七爷？这是全球限量版黑卡，你只要答应嫁给我，我的钱你可以随便花。莫七爷竟然这么大方，为了他，我那黑心的亲爸后妈就没办法打我的主意了。你说的对，我就是你未来的老婆了。这么说你是答应了莫太太？结婚可以，不过我还有两个条件。行，你说。第一，我还小，我想隐婚，我们俩的关系啊暂时不要对外公开。可以，没问题。第二，我的家里人对我不好，如果他们再来欺负我，你一定要无条件帮我。这是身为丈夫的责任。嫁给我，我以后不会再让你受到任何人的气。冷渊、阿姨，不错不错，长得真水灵。这是我妈。阿姨好。都领证了还叫阿姨？来来来，这个呀是我们墨家祖传的名堂镯，现在我就传给你。谢谢妈。琳琅镯，这可是我们墨家祖传的玉镯，你怎么可以随便送人？小英就是我们冷渊的命定之人，当年高僧说了，只要他遇到命定之人，病就会渐渐好起来的。这种话也就你们会信。医生都说了，墨冷渊可能活不过30岁。要我说呀，这小丫头片子也是奔着想吃绝户的。你以为他同冷渊什么呀？葡萄年纪大，葡萄腿瘸。我不准你这么说大叔。我告诉你，就算你死，你儿子死，你全家都死，大叔也不会死。你个死丫头，今天我要把你嘴撕了。干什么？你交不好晚辈，我这个做嫂子的要帮一帮你。你给我让开。如果按大夫人的意思，大夫人先不下一个场，那我是不是也应该叫爷爷过来管教一下你？喂，你说什么？儿子中风了。
魏医生，我爸怎么样了？哎，老爷子突然中风，颅内出血，必须开刀啊！把颅内的淤血取出来，不然老爷有生命危险。颅内出血，是不是利润多少啊？大概呀，只有三成，可能还有其他的并发症。这可怎么办啊？就算只有三成，也得开刀。对呀，不开刀。 老爷子必死无疑，开刀好歹还有机会活下来。医生，你们快开刀吧！莫老爷子是墨家的掌门人，此时遗嘱未立，继承人未定，莫冷渊的身体，老爷子要是真的死了，只怕他自身都难保，还怎么帮我摆脱洛家的纠缠？哪儿来的黄毛丫头啊？啊，竟然敢大言不惭！难道我们几个老医生从业多年？ 还把老爷误诊了吗？哼，果然是上不了台面的东西。我没有大言不惭，我说了，不需要开刀也能治，不用针灸就可以帮他排除颅内的淤血。哼，针灸，现在都什么年代了，还用这个破玩意儿？莫先生拿老爷的生命来开玩笑，这恐怕不太合适吧？我没有开玩笑。 我真的能治，小医，我知道你担心爷爷，但这个事情不是一个小孩子能插手的。妈，你相信我，我真的能治。血液已经在爷爷的颅内里蔓延，你们再不把针灸工具给我，就真的来不及了。你凭什么说可以啊？我们行医40年都不敢这么说。那是你们医术不行。你治不好，我给老爷子陪葬。大叔，你愿意相信我吗？ 娘出血了，完了完了，老爷子出血了！苍天啊，老爷子真的是血脓害死了！老爷子怎么会？老爷子，爷爷他没死，谁让你破老爷的？你还嫌废老爷害得不够惨吗？谁让你动手？莫冷渊。 你不会还想在这儿包庇他吧？莫冷渊，你也是从犯。还愣着干什么？赶紧把害死老爷的这些人给我拖出去，送去警局。我看谁敢动他，我就动了你啊！你们呀，不好意思了，让你不要帮一个废物。骂我男人是残废，活了！大叔，我们走。害死爷爷，你们俩为了偿命！我说了。 爷爷没死，只要我数3秒，他就会醒过来。你还撒谎，你早就把老爷子害死了。你们七房会因为娶了这个野丫头而彻底丧失破家庆成全。我倒要看看谁敢抱紧抓我的孙媳妇儿。都给我跪下！老爷子，我们也是为了你好呀，我们绝无二心。好孩子，你过来。 刚才爷爷谢谢你救了我，爷爷，这些啊都是我应该做的，但是我建议您再检查一下身体，免得又出了些什么问题，他们又要抱着抓我。这是奇迹啊！老爷他居然没事了。还有你们，你们阻止英英救我也就算了，你们居然还要报警。 还不给英英道歉？新婚第一天，大夫人跟大哥就让英英受这么大的委屈，现在只道一句情，好像不太合适吧？没错，少成，我记得你们还有一家医院吧？那你就把这家医院转让给英英。不行，爷爷，那是咱们家最赚钱的产业了，你不能给他。爸。
我们接手这家医院已经很久了，要不然我们把它折算成别的孩子小七媳妇吧。哎，大伯母，没事的，我不怕麻烦。那这医院的事情，你就先谢谢大伯母和大哥啦。没关系。皮妹，日后呢，打理医院上面有什么不懂的，随时来问大哥，大哥什么都能讲。那我就先谢谢大哥啦。一个连自己医院都管不好的人，有什么资格教别人？我自己弄。自己。大叔，你心情不好吗？你很喜欢笑吗？啊？你以后不准对别人笑。爷爷跟妈妈算外人吗？我说的是莫少成，你以后不准跟他笑。我什么时候对他笑了？你好凶啊。刚才你说去他家的时候，嘴角都要飞到天上去了。那他要给我医院的嘛，我当然开心了。况且去他家只是场面话嘛，我不是傻瓜。那我也送你一个，你怎么对我不行？哎，你这就是在找茬了。那我笑还不行吗？果然网上说的对，男人就是得到了就不懂得珍惜的臭猪蹄子。给你抽签，我不要了。还有这个，我也不要了。离婚。生气归生气，离婚这两个字，以后不许再说。那你还不让我笑？连笑都不让人笑了，皇帝老爷也没有这样。好，莫奶奶说的对，这次少一个，行了吧？你还好意思笑？好，不笑了，以后我再也不凶你。那。今天的事情你怎么补偿我？雪儿好，莫太太好。这些都是当季最新限量版的细胞服饰，我送你的礼物。哇，大叔你也太好了吧。把这些都送到三楼的衣帽间去。大叔，我可不可以把他们都放在客厅啊？我想自己拆包裹。当然可以，都听你的。那就听少奶奶吩咐。大叔，你帮我拍照，我要发朋友圈。你说话就没良心，来。拍好了吗？啊。好了，我还要拍。好，我要睡啦，大叔晚安。新婚第一天就不让新郎进门，这不合适吧？你是说我们俩是一个屋？你是我妻子，有什么问题吗？好吧。你放心，我是沙发，你是床。那大叔，你平时洗漱什么的需要人帮忙吗？平时都是家里人来用。那我也可以帮你做这些。你来做，照顾人很辛苦，何况我也不是。你要相信我，我力气可是很大的呢。行，那来吧。刷完牙了，那接下来该洗澡了。怎么？你要帮我？我可以扶你进浴缸。接下来不会是要脱衣服了吧？我以你个笨逼，你就不该进来。过来，帮我脱衣服。那个大叔，我不太会给男人叠衣服。不会。你昨天在车上是？你昨天在车上的时候，不是挺会的？我
我不耽误你洗漱，我下楼去找佣人帮你洗啊。去吧，不为难你。大叔，你这样睡腿会不会不舒服呀？要不还是我睡沙发，你睡床吧。没事，你睡得舒服就好。反正我这条腿啊，本来也没知觉，睡哪都一样。那更要好好照顾腿呀、啊。你实在不行，我们就一起睡吧。这样不好。大叔，你的腿是怎么受伤的呀？被一个兄长给害的。太坏了。没事，他已经被打断手脚，发配去缅北。干他！害人终害己。我这辈子最痛恨的就是那些欺骗和背叛我的人。很晚了，先睡觉吧。老大，你怎么消失了？整整两天联系不上你，你该不会出什么意外了吧？我逃了出来，洛家现在应该也天翻地覆了吧？王总最喜欢在床上折磨女人了，这会儿洛英应该被折磨死了吧？什么？王总竟然对洛英这么好，给她买了一屋子的奢侈品，这得花多少钱呀、啊？姓骆的，给我滚出来！王总，哎呀，亲家，这么晚了你怎么来了？谁是你亲家？老子之前花了3000万买你的女儿，结果那个人不仅跑了，还弄瞎我一只眼睛，老子命根子差点被他废了。说吧，这笔账怎么赔？什么？那个人竟敢对你动手？那个人啊，给我砸！冤有头，债有主。王总，谁打伤的你，你就去找谁。哎，我这闹什么？废什么话？爸，你没事吧？方瑞家的那可是莫冷渊，整个帝都的王，我敢去找他啊？什么？你怎么帮得上莫冷渊的？你问我，我不谁。这样吧，算上之前给你的3000万，和我现在一身伤。我就算你一个亿，听见没？啊，一个亿，这王总，一个亿我可拿不出来呀！拿不出来呀、啊？那简单，拿不出来，我就拿你女儿抵债。爸爸救我！王总，求求你了，求求你放过我女儿吧！别废话，要么拿钱，要么我把人带走。王总，您再给我3年时间。3天后，我一定还你钱。好，可要是3天之后我还是拿不到钱的话，我就把你拉到窑子里去。啊！你没事吧？所以你敢害我受辱，我一定要让你生不如死。小英，多吃点，爷爷这次生病多亏了你。其实大叔的腿我也能治。真的你真的能治好冷渊的腿？嗯，不过呀、啊、得先检查检查。哎，还是算了吧，这些年不知道访遍了多少名医，都说他治不好了，他现在啊怕是自己都不愿意治了。对，给他希望再失望，那才是最痛苦的。丞相，你眼睛咋了？大叔，你愿意治吗？哎，少夫人，您吃水果。齐爷的腿是他的逆鳞，上一个要看腿的人已经死了。检查吧。这意思，看来齐爷你是真的宠我。检查吧。太好了，小英，那冷渊的腿就麻烦你好好给他看一看。妈，放心吧。我一定让大叔重新站起来。妈，你和程潇先出去。
别看了，另外一条也是一样的。我的腿是不是吓到你了？大叔，这就吓哭了。我的腿有那么可怕吗？不是我害怕，只是我想到当初出事的时候，大叔应该很疼很疼吧。大叔，没事，现在有你在，以前的事情我都无所谓。你放心，你的情况我都已经了解了，我一定会把你治好的。治疗效果不错，后面要坚持哦。对了，治疗的药都快用完了，我得出去一趟。我跟你一起去。不行，你刚刚才泡完脚，应该好好休息。乖乖在家等我，我很快就回来的。喂，你要找的女人出门了，你放心，我一定给你抓到她。孟渊，干什么呀？林仙还活着呢，就算你想铲除我继承墨家财产。你刚才说什么？我没听清楚。英英最后一通电话是打到墨家老宅，你跟她说了什么？他现在人在哪？洛星星，怎么是你？你们一家人合伙算计我，我还没找你算账呢，你竟然敢自己找上门来。我凭什么不敢找上门来？你跟莫西爷在一起倒是挺自在，你凭什么能绑上墨家？凭什么能跟莫西爷在一起？我说呢，原来是嫉妒。不过嫉妒也没有用，谁让命运偏偏让我成了莫冷渊最在意的妻子呢？妻子，你知不知道刚刚我给莫家打电话，莫七爷可说了，你区区一条命而已，死了就死了，他呀是不可能拿出一个亿来赎你的。什么？怎么可能？不会的，大叔不会这样的。来，你们两个把他送到王总那儿，让他重新去给王总赔罪。让他重新去给王总赔罪。给王总赔罪？不好意思啊，看来你要亲自去王家赔罪。你想干什么？你们两个快给我上！洛英，大叔，小心！依依，我来晚了。莫邪怎么会真的带人来救这个贱人？姐，你的腿好了？我站起来了。我真的站起来了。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我都说了我能医好你，你要是站不起来那才奇怪呢。我知道莹莹厉害，让你受委屈了。你身上怎么样？没受伤吧？你身上没受伤吧？怎么没有？你看我的手挣脱绳子的时候都红了，还有这儿都是他们给我弄的。给我说，明明是你打我的时候。就是我们都没动你，你看他们还在污蔑我，我一个小女孩子怎么打得过他们嘛？把他们都给我带走，骆家是这个账我会帮英英向你们骆家讨回来的。至于你，程潇，你知道该怎么做？是。少爷，夫人的身体没有大碍，只是有点受惊，关注一下情绪就好了。谢谢。对不起，我今天不该让你一个人出门的。别碰我。英英，你不是嫌弃救我浪费钱吗？那你还来救我干什么？
你就让我一个人在那死掉就好了呀。你在胡说些什么？你是我妻子，我怎么可能会不舍得花钱救你呢？是不是今天洛欣欣跟你说什么了？他说你不肯花钱赎我，还说我区区一条人命死了就死了。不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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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那话不是我说的，他电话打到了莫家老宅，是莫少成接的电话，我已经帮你教训过他了啊。我的电话都是加密的，别人没那么容易能打进来。我还以为你是那种渣男，得到了就不懂得珍惜了。我在你眼里就是这样的人。对不起嘛，大叔。对不起，就算了。那你还想要怎么样？依依，冷渊，我听说冷渊能站起来了，是真的吗？大叔，要不你再当着妈的面走两步？嗯。天啊，冷渊站起来了，我儿子真的能站起来了。大叔啊，现在他刚刚站起来，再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就能和普通人一样能跑能跳了。莹莹，谢谢你拯救了我的人生。不用谢大叔，你是我老公的嘛。洛英呢？快让洛英给我滚出来。我为什么不能进去？我是洛英的爸爸，他把他姐姐害成这样，我还不能教训教训他了？我为什么不能进去？我是若英的爸爸，他把他姐姐害成这样，我还不能教训教训他？你还敢笑？怎么，我为什么敢笑？洛欣欣他能绑架我，我连笑他一下都不行吗？你这个逆，还敢顶嘴？看我今天不好好教训教训你！你想教训谁？大叔，他要打我。陈潇，冒犯莫家人一般怎么处理？文心姐，一般废了之后丢到后山去喂狼。那还挺好，看你还敢不敢。不，姐，这都是误会。误会啊，我们来这儿也是不想你再被骗了。我这女儿啊，她之前已经嫁过人了。我知道莹莹嫁过人。什么？您知道？那您还护着她干嘛呀？您没必要为了一个情妇坏了自己的名声。情妇，我想你们还不知道，英英是我明媒正娶的妻子。什么？妻子？这不可能！洛英她不过是一个从乡下来的野丫头，她根本配不上您。怎么？我配不上？难道你就配得上啊？闭嘴！哎呀，那这么好的事情，洛英这丫头她也没告诉我们一声。姐，你看这彩礼。当然有了。大叔给了我一张黑卡、啊、真的太好了，那我们欠王总的一夜总算可以还上了。这张卡是给英英的，至于给洛家的彩礼应该在路上。什么？公司的资金链断了？是洛家下的料，所以跟我们合作方都撤资了。这企业是不是什么地方错了呀？没有搞错。我说了，英英是我的妻子，你们该不会这么天真，觉得绑架了我的妻子，我会当什么事都没发生？谁让你绑架英英的？赶快给英英道歉！姓啥？这又不是孩子一个人干的，你要打，打我吧！哎，都怪你毒女，养出这种蛇蝎心肠的女儿。木子儿，欣欣她犯了错，我们一定让她自首坐牢。不过怎么说，那是小英的亲生父亲。你看公子上的事儿，请您高抬贵手啊。小英，帮爸爸说句话呀。爸爸，当初你狠下心来把我卖给王总的时候，你有想过你是我爸爸吗？洛青山，我有的时候真的觉得你到底是不是我爸。莫总，我曾经放过我，
我什么都可以为您做的。收起你下三滥的手段，就凭你这样的，你好意思勾引我们家大叔？都愣着干什么？还不快点把人给我赶走！开手！洛英，你少女，你迟早会得到报应的。什么？洛家那群人居然有脸来我们墨家闹事儿？也就是我不在，要是我在的话，一定把他们骂得狗血淋头。妈，别气，大叔他已经帮我教训过他们了。依依不难过了啊，这个项链你拿着，我们一人一条，是母女款。以后啊，你就当我是你的亲妈。谢谢妈。依依，你不是说今天要去看爷爷的吗？哦，他吃醋了。小英啊，你来了。爷爷，这个是我炼制的药，一天一颗，你要记得按时吃哦。啊，好的。这什么药？连个像样的包装都没有。老七媳妇儿，你连这种三无产品也敢拿给老爷子吃？胡说什么呢？大叔也吃了我的药，我的药药效好着呢。哼，药效好？那莫冷渊能站起来吗？什么？连老七也吃了你的药？老七的腿本来就不好，他要是再吃出什么问题，你这不是害人吗？真是。哎，老七呢？老七怎么没来啊？吃饮料吃瘫痪了吧？看来你们很希望我瘫痪是吧？你站起来了。爷爷，英的药跟针灸方法都是很好，你可以大胆试一下。哦，好。来来，坐下来，让我看看，真的有知觉了。小英啊，真是谢谢你啊！你不知道，冷渊这条腿啊，以前用棍子打上去都没有感觉，现在真的有知觉了，你真配得上神医二字啊！爷爷，你只要和大叔一样听话，乖乖吃药，身体啊也会好起来的。好，好。你们两个居然诅咒冷渊，胡说八道！爸，我这也是担心您和冷渊的身体啊。我身体好着呢。罗小姐，哦不不不，师傅，我一看你这个药啊，就不是凡品，我可以拿回去研究研究吧？啊，可以，这样。接下来我要给爷爷针灸。老爷子本来就偏心老七，现在又那么宠爱洛英，照这样下去，我们大房在墨家还有什么地位？没事啊，既然老爷子这么偏袒他的话，那我们就想个办法，把他们分开，那不就完了吗？你的意思是？杀手榜排名第二的那个穆希言正在四处找你，非要和你打一架才行。他可真是阴魂不散。你告诉他，我没空，叫他别来烦我。看见了吗？下面那位就是冷渊的青梅竹马，苏家的千金苏若雪。他们身上可是有娃娃亲的。你以为你能比得过他吗？大叔竟然跟他这么亲密，难道在他的心里，他真的比我重要？你干嘛？我才是大叔明媒正娶的妻子，这是我家，我凭什么要走？该走的是下面那个，让开。冷渊哥哥，这些你。这些年我在国外访遍名医，钻研医术，原本是想回来给你治腿的，没想到你的腿居然已经好了。是啊，大叔的腿有我，不需要你。大叔的腿有我，不需要你。你是之前在墨家，怎么从来没有见过你？英英是我老婆，你跟我这么多年不联系，不认识也很正常。早知道他的腿会好，我当初就不出国了，竟然让一个乡巴佬钻了空子。冷渊哥哥，你已经结婚了吗？不好意思啊，是我没看住洛英，影响了若雪和冷渊的叙旧了。瞎说什么，
小英是我家孙媳妇儿，我们骆家她想去哪儿就去哪儿。这，骆爷爷，冷英哥哥，之前我不告而别，让大家都难过了。但是我也是为了学习医术，想回来给你治腿的。是吗？今天你也都看到了，我家小英的医术一点也不比你差。当年我命悬一线的时候，也是她把我救过来的。哦，洛英小姐也会医术吗？那你之前在哪个学府进修的呢？我大学没有学医，学的是表演。把我小马甲说出来，他不是会吓死你？哼，没有学过医术，还敢来给老爷子看病？怎么，小英，你不是学医的？洛小姐，我想你根本就不了解我们医学领域，这个专业你不学个七八年，你连门都入不了。这次你碰巧治好了冷渊哥哥和莫爷爷，那下次呢？如果你真的把老爷子治出什么好歹来，你能负得起这个责任吗？那么多医生都不能治好我们，但殷殷治好，难道还不能证明他的医术？听闻洛小姐是乡下人，可能她刚好懂一些什么乡里的粗鄙偏方，运气好罢了。正常看病还是要找专业的医生才行。哦，对了，洛英那丫头呀，还用乡下的土方子给老爷子配了药。洛雪，你快看看这药有没有问题。洛小姐，你真的把这种东西给老爷子吃了吗？这药是我精心配制的，有什么问题吗？有什么问题？你有生产指令单吗？你通过过临床测试吗？你的药符合无菌标准吗？够了，你至于英英的药，那你有更好的药来治疗爷爷吗？当然，爷爷。以后就让我换药为您调理身体好吗？哦，这你要给爷爷换药，这可不行，一不小心爷爷的病情会比之前更糟的。这就不劳洛小姐操心，至少我不会给爷爷用这些三无产品。爷爷，你就放心的交给我吧。可是英英的确救醒了我，也治好了冷渊啊。哎呀，只是让洛雪试一试而已。若雪呀，在国外的医术也是很有名的，说不定呀，让老爷子您更快好起来呢。小英，你怎么看？爷爷，还是看您自己吧。您要是想试一试，我也没有意见。那就让若雪试试吧，我也想好得快一点。爷爷，那我就先走了。好。怎么不吃饭，在这吃面包？让你管。爷爷，不高兴了？我有什么不高兴的？好着呢。苏若雪说的话，不要往心里去。我跟她之间没有什么。哎呦，我们又娃娃亲，冷渊的爷爷也是我的爷爷。不不不不不，娃娃亲，那是没有出生的时候大人定下的事，这不算数。我能不能给你想好，我要怎么给你分手？苏若雪，我跟他真的没什么，只是小时候的邻居见过几面罢了。我就想跟你分手。我跟他真的没什么，更加不可能跟你分开。分开？我可没跟你说分开，我那是在看视频呢。可你心里边是真的这么想的，对吗？今天爷爷不信任你，你很难过吧？哪有，他不是要抢着去救爷爷吗？下一个就轮到你了，你今天还跟我回来干什么？啊？你就留在那里让他给你治腿呗，你们俩你浓我浓，琴瑟和鸣的。我给你的药，我看你也别吃了，免得毒死你。吃醋了？我还喝酱油呢，我吃他的醋，真是。好好好好。嗯。连碰都不让碰，还说不是生气了？你去碰那个苏若雪妹妹呗，你们俩多好啊，青梅竹马的。哦，你还是小太阳照耀着她，然后你们俩好的时候我还没有出生了。哎呀，欺负人。啊，怎么了？你们哪不舒服？
我跟你说，虽然你的腿才刚刚好，但是现在身体还是很虚弱，需要好好调理。好，那我以后就每天都按时吃你的药。我的那些三无产品你也敢吃，就不怕我下药毒死你，继承你的财产？行，那就都给爷爷。选了苏若雪是爷爷的事，我只相信我们家的英英。那你今天还跟他眉来眼去？我承认今天跟他对视三秒，那真的是我的错，但是我真的跟他是清清白白的。这还差不多，你胆敢有下次，我就毒死。任你处置。大叔，是痛还是舒服？舒服。妈，你怎么脸那么红啊？什么都没看见，什么都没听见。你们在治疗啊？啊，对，大叔的双腿呢，好久没用了，现在呢，需要每天给他治疗一下，让肌肉适应适应。真是辛苦你了，小英，我真的没想到有生之年还能再看到冷月站起来。妈，你忘了，我以为有了小英之后你对女人的过敏症会好起来。小英，小英，你在想什么呢？想得这么入神？我在担心爷爷，也不知道中途换药爷爷的病情怎么样了。爸已经睡下了，你们明天再来看望爸爸。那等爸醒呢，你跟他说小英开的药很好，让他别换了。爷爷已经吃下我给他开的药。若雪医术了得，爸吃了以后精神头比以前还好。哎呀，还好停了洛英的三无产品，要不然吃出人命。大伯母，那可是从古时候传下来的名方，怎么能说是三无产品呢？是不是三无产品可不是你说了算。若雪已经跟爸做了保证，不出三天爸就会病症全无，恢复健康。效果这么好，那药性对老爷子怕是有点强烈了。这样，等爷爷醒了我再去给他把把脉。你什么意思？爸身体已经好转了，你还有什么好看？不会是技不如人嫉妒？什么叫技不如人嫉妒？小英也是为爸好。你这个人思想怎么那么龌龊？两位太太，你们要争取别处，老爷子已经被你们吵醒了。可不是我要吵呀，是他们非要给爸换药。洛小姐，我是科班出身，给爷爷用的药也是立竿见影，你凭什么插手？我还没有追究你，快点我给爷爷开的药。现在我担心爷爷，我连问都问不得了。你该不会是开的什么见不得人的猛药吧？洛英，你别胡说。少夫人，老爷子说了，苏小姐的药很好，她暂时不需要把脉，您请回吧。听到了，赶紧回去吧。可是，苏小姐，我希望你是真的想治好老爷子，而不是为了和我一争高兴，不会放过你的。那你说，要是他这药不行，不会有什么事儿吧？如果有事，那苏若雪一定给爷爷用了短时间就能见效的猛药啊。这若雪一直在国外学医，应该是有真本事的。少夫人，不好了，老爷子出事了，你快救救他吧。啊，快。爸，爸你怎么样了？小英啊，你来了。魏忠呢？魏忠他老是插手苏小姐看病，被派到医院去坐诊。糊涂！我教过魏忠急救的办法，有什么事情他能第一时间医治爷爷。他不过是一个打下手嘛，而且他老是想主治医生的活，他在这儿我还怎么治？我看你是不敢让他知道你开的是什么药吧。你都这个时候了，你能不能先救人，在这兴师问罪做什么？我看呢，就是你之前开的药留下的副作用，苏小姐的药才不会有问题。苏小姐的药这么好你敢吃吗？实话告诉你，今天苏若雪要是不告诉我她开的什么药，这个病我没法治。哼，你少在这儿故弄玄虚了，爷爷不过是吃了和我开的药相冲的食物罢了。这里不需要你们，我能把爷爷的身体调理好。
你只要告诉依依你用的是什么药，只要给我足够的时间，我能治好老爷子的。哎呀，老爷子晕倒了。这里不是你炫技的地方，你怎么性命容不得半点闪失？药到底是什么？我开的药。你居然开了这么多药，还都是重复药，你是不是疯了？他的身体怎么能承受得住啊？你胡说，我开的这些药都是有用的，你闭嘴吧。小英啊，你能医好老爷子吗？啊，妈妈你放心，我一定救。啊，好。接下来我们就来聊一聊苏小姐的事情。你以为你随便喂老爷子两颗药他就能醒过来？你少在这戏弄我们了。如果我说十秒钟之内老爷子就会醒过来，你信不信？十秒钟之内？你以为你是神仙吗？我们来打个赌吧，七秒钟之内如果爷爷没醒，我永远出去。但如果爷爷醒了，从今以后你要退出医学领域，并且当众向我道歉，永远不能踏进墨家半步。好啊，但是如果老爷子没有醒，那么你不仅要向我道歉，而且永远不能踏入墨家一步，并且你还要和冷渊哥哥离婚。好，七六五四三二一，你输了，马上向我道歉，并且离开洛家。小英啊，老爷子醒了，太好了，老爷子醒了。哎，爸，你喝点水吧。喝个屁，当初就是你说的，苏若雪医术高，极力推荐给我，差点没把我给治死。爸，我也是为了您啊。小英啊。哎，爷爷，爷爷不该不相信你，你能原谅爷爷吗？没关系，爷爷，其实只要卧床休息三个月，后面呢再按时吃药，可不能再随便乱换药了。他不过是乡野的野医生，他怎么可能治得好爷爷？这一切不过是碰巧罢了。好呀，亏我当初信任你，没想到你竟然差点害死老爷子。可怜我一心救老爷子，就那个里外不是人。当初洛伊要给老爷子把药换回来的时候，第一个也是你不同意。你输了，兑现赌约吧。道歉，道歉。对不起。还有呢？是我技不如人，从此我不再涉足医学领域，也不再踏入墨家的大门半步。你们苏家，我们墨家是交往不来了。不要啊，爷爷。小英啊。哎，爷爷。爷爷20%墨家的股份就给你了。以后墨家所有的股份，你们休想拿到一分。爸，这么多年，我们有功劳也有苦劳呀。我只是找错了医生。可是我也是为了您好呀。滚！贱人，你为什么要骗我？都怪你害我们，你怎么不知道？你疯了吗？是你让我从国外回来，破坏他们俩之间的感情，现在你跑来怪我？喝！来人，大夫人送到缅北，十年不取得了。至于苏若雪，送回苏家，从此不得踏入墨家半步。哇，你说想吃的就是这个。你尝尝，可好吃了。哎，太太，七爷不吃这种东西，更何况这种臭。嘿，怎么样，好不好吃啊？只要是你点的，我都爱吃。嘿嘿嘿，让你嘴贱，活该吃狗粮了吧。跟大叔一起吃宵夜的感觉真好，好开心啊。
只要是你开心了，那我也开心了。对了，我去上个厕所，你们等我一下。嗯。要不要来点？哎，不不不不不。哎。你怎么来了？什么事儿？暗网上接到你爹订单了。他哪来那么多钱？不杀人，最便宜那种，让我们去救洛星星，接不接？小英啊，算爸爸求求你，你帮帮忙吧。欣欣被王总带走三天了，他会不会折磨死啊？洛庆山，你当初有没有想过，我过去的话，我能不能活得了？他只是过去三天，而我过去可是一辈子。我去把单子退了。等等，为什么不接？不仅要接，我还要亲自接。为什么不接？不仅要接，我还要亲自接。啊？哎，老大，你要是开学了，穆希言那小子不是可以天天盯着你？要不兄弟派几个人过来保护你，再怎么着他也是杀手榜第二啊。哎呀，我第一我怕他，况且有这副装扮他也认不出我来。那小子阴得很，这不好吧。闭嘴，就这么定了啊，走了。是。上厕所怎么那么久呢？奶茶都给你买好了。啊，谢谢。哎呀，女孩子嘛，照照镜子咯。那我们接下来去干嘛？嗯，我想逛街。逛街有什么乐趣？约会的乐趣。切。对呀、啊，我们可以一起吃小吃，一起约会。再比如，我可以亲自给你挑衣服。真好啊，切。自从太太来了以后，你脸上的笑容变多了。哇，这件不错，我老公穿上一定很帅。哎，这件多少钱啊？这可是限量版的西服，谁允许你碰的？这服装店开门迎客，衣服挂在这儿，我为什么不能碰啊？而且不让看不让试，顾客怎么买啊？我们是开门迎客没问题，但是这件衣服只卖给买得起的人，这可是全球限量，只有一件，上周已经被莫总的未婚妻定了。就是，你有什么资格碰莫总？莫冷渊，我怎么不知道我老公还有个未婚妻呀、啊？不是吧，我没有听错吧？这个穷学生居然说自己是莫总的太太。莫总的未婚妻现在就在试衣服呢。你还敢在正主面前冒充？识相的话就赶紧给我滚，要不然一会儿苏小姐出来了，你就完了。你给我滚！住手！姐，什么时候莫家的产业连莫太太都不能进了？大叔，他们欺负我。这位贵客，莫总的太太在里面试衣服呢，这就是个冒牌货，不用管他。来，这边我带您看衣服。莫总什么时候有未婚妻了？老婆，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确定？当然了，我这辈子只有你一个老婆，哪来什么未婚妻？你们两个被开除了。你谁呀？骗子吧，笑死！谁不知道莫总是个瘸子呀？你装什么呢？就是，像莫总那么重要的大人物，怎么可能亲自出来逛街？招摇行骗也不装得像一点，你们两个都给我滚出去，别影响我们莫太太试衣服。闭嘴！你们知道是在跟谁说话吗？你们在外面吵什么呢？来，把这些给我包起来。苏小姐，您可算来了，刚才有一个女学生冒充是莫总的太太，还说您是一个冒牌货。对，赶紧把他们赶出去，免得污染到我们这里。苏若雪，是你呀？你还有脸来冒充大叔的未婚妻？我不买了，不买了，
苏小姐，您这是干嘛呀？您可是拿着墨家的卡来定制的这套限量版西装，您才是不折不扣的墨太太呀，您怕他们干嘛呀？你闭嘴吧你，别胡说了。墨家的卡，苏若雪，看来你在墨家的时候没少捞好处。这件衣服你想买给谁？没有，这卡是以前给老爷子看病的时候大夫人给的。这个衣服本来买来是想送给您的，但是他们把我误会成墨太太了。真是莫东，咱得罪莫总了。你胡说，就是你告诉我你是莫太太的，不然这件给莫总量身定制的西装也不可能卖给你。你险些害死我爷爷，现在又装莫家人，抓妖撞骗，今天还让茵茵受委屈。苏若雪，看来你们苏家是不想存在了，是不是这样的，冷渊哥哥，我真的不是故意的。看在咱们从小一起长大的情分上，您就放过苏家吧。谁跟你从小一起长大？你当初看大叔双腿受伤，就想毁约娃娃亲逃到国外，现在大叔成了全球首富，你又想回来攀附权贵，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他怎么知道的？很惊讶，我知道的可多了去了。想要搞垮苏家都轮不到大叔出手，我单知道的偷税漏税就能让你们死无葬身之地。我自愿出国，永远不再回来，求你放过苏家吧。你如果能说到做到，那苏家自然就会安然无恙。莫总，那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他，跟我没关系。莫总，不好意思，是我们有眼不识慧珠，您别开除我。你们两个已经被开除。丞相，吩咐一下，这两个人全行业封杀，至于这家店，就送给茵茵当感谢礼物吧。少夫人，你的奶茶。茵茵，你学校离家里远，我给你安排了保镖，以后每天护送你上学。谢谢大叔，大叔最好啦。我去扔个垃圾。谢谢大叔，大叔最好了。咦，你小子欠收拾啊。老大，你也太装了，我都受不了了。滚。叫我滚。没爱了，没爱了。你信不信我收拾你啊。走走走走，拜拜。他是谁？他是谁？一个朋友。一个朋友，这么亲近？也没多亲近，就是偶然遇见，打了个招呼。你当我瞎是吗？读什么？大叔，你掐得我好疼。我跟他真的没什么。拿来！我不喜欢你跟别的男人那么亲近。莫冷月，你干什么？还给我。你要是没什么的话，那么紧张干什么？我都说了，我跟他只是朋友。还这样对我？当初说好了，结婚的时候你不干涉我。离婚，我要离婚。离了婚，好跟那个女人在一起去。刘星，你只能是我的。莫冷月，你这是疯了。离婚，必须离婚！莫玉，别跟着我！老大，你咋把我删了呀？姐夫刚才是不是误会了？老大，你在听吗？我是莫冷月。哎，原来是姐夫呀！姐夫好。哎，你可千万别误会啊！我就是老大的小弟，老大之前还夸你好呢。说你是最宠他、对他最好的人。他真这么说？对啊。你们是怎么认识的？这……我好像误会他了，他现在要跟我离婚。这可不行。哎，我说，大概老大七岁那年吧，他和很多小孩都被绑架了，对方要贩卖人体器官，是老大救了大家，也包括我。老大就是我的救命恩人，你别误会，千万别误会。对不起，
七爷，那个少夫人一个人走了，我派人去送她了，很安全，您放心。丞相，跟我这样的人在一起，是不是很可怕？我刚才是不是又发病了？哎，这才乖嘛！你要是还想跑呀，我就让人用狗链子再把你拴起来。我不跑了，我再也不跑了，我一定让王总您满意。乖，这才乖嘛。本来呢，今天还说让你当众表演一下，不过你既然这么乖的话，我们进屋。啊，王总您真好。你他妈谁？什么人？洛欣欣，你这就不记得我了吗？你不是说王总残暴粗鲁，想派我把他杀了？我他妈就说你最近这么乖啊，原来是总人想弄死你。你胡说什么？我压根不认识你。王总，你不要信他，欣欣对你是真心的。哦，我知道，你假装不认识我是怕我打不过他。你放心，很厉害的。你说王总怎样？我厉害吧？贱人，啊！我今天不弄死你，你就倒过来写。我没有，你相信我，我没有。你放开我，救命！闭嘴！你不是说你是来救我的吗？快救我，我快被弄死了。之前没承认我，我也把生意做错了呀。既然你现在承认我，好吧，我帮你报仇。跟你说实话，我是你爸重金派来的，看得出来。哎，你今天要是不来，王家的钱就都是我的了。今天搞砸的这一切，你必须救我出去，不然我就死定了。你是雇来的杀手是吧？啊，来，和老子做个交易，2000万，把这个女人留给我。骆家可没钱了，这个家翻了10倍不止吧？您倒挺懂行，你这是在干什么？赶紧救我出去！你是会翻墙的吗？况且你收了我们骆家的钱，你们杀手不是最讲信誉的吗？不好意思，我今天心情很差，不想讲信誉。王总，成交。贱人啊，老子今天要好好的奖励奖励你啊！你们暗网不是最讲信誉的吗？要是会被辞退的。谁会辞退老板啊？什么？今天玩得很开心，谢谢款待，拜。老总，快放过我，求你放过我。不行，发泄完还是好气，不然再回去揍陆星星一顿。唉，气死我了啊！亏我还给他治病了，居然这样对我，我要把他拉黑，明天就离婚，还抢走了我的手机。果然没一个好东西。夜影，总算找到你了，没想到你现在连王家这么低档的单子都接了。果然没一个好东西，看我今天不把你打求爷爷告奶奶。夜影，你骂我干什么呀？你不是一直都想和我打架吗？来呀、啊，打，打输了你就去暗网路打工，再也不许烦我。好，要是你输了，就得叫我一声大哥，并且在杀手榜上公开，我才是杀手榜第一名。来吧。喂，陈哥。什么？七爷，不好了，跟着少夫人的手下把少夫人跟丢了，没办法接她了。连个人都跟不住，给我查。要是茵茵有半点闪失，
拿你们试问。对得起，少夫人最后消失的地方是在王家，但是找遍了街头巷尾都没找到，倒是看见有两个男人在打架。去王家。怎么样，杀手榜第二？哎，你别动手动脚的，记得啊，明天去暗网报道，顺便把圆盒盒子接了。哎，不过和你打架还是很爽，毕竟很少有人在我手上捂着。服了，那少年怎么长得那么像苦心？七爷，我觉得您是想少夫人想的太多了。小英在哪儿？说。我不知道呀，莫总，我全不知道呀。不信，不信你可以问呀。少废话，少夫人最后就是在你们王家这儿消失的。给你30秒的时间，要不然我可管不住我手里的枪。我不知道，我真不知道呀，莫总。你再说，我队友洛星星，我怎么还会去惦记莫少夫人？我这不是找死吗？七爷，管家打来电话说夫人已经到家了。什么？走。走，慢。你去哪儿了？你大晚上一个人出门很危险的。怎么了？你管我玩手机，管我交朋友，连这你也要管了？对不起，今天是我不好，我不应该这个样子。你不用跟我道歉，是我对不起你。我就是你的所有物，我不能有自己的思想，不能有自己的朋友。金爷，你打我吗？我都好，你不要离开我，你不要不理我，好吗？滚！你干什么？这里，你打我这里，打我，你只要解气，怎么样都行，你不要离开我。哎呀，神经病！爷，你要是打我不够解气的话，手拿这个，拿这个找我好吗？拿这个，找我。你的手包扎想废了吗？松开！姐姐，你能原谅我吗？我以后遇到任何事，我都会听你的，我不会怀疑你。我爷爷，我知道错了，爷爷。对不起，对不起，我知道我错了，我不应该做那些不顾你感受的事情。我其实是一个很敏感、又自卑的人，但是你对我来说太重要了，我想没有你，我不想失去，所以我才这样子。对不起，我太自私了。那你现在还要走吗？不走了。我告诉你啊，虽然你已经嫁给我小舅舅了，但是我还是不会叫你小舅妈。你最好别对墨家图谋不轨。干什么？你能不能别一直跟着我？哦，就你找我要礼物的事，半个精灵。要不是我小舅舅给我一个亿让我保护你，小爷我才不稀罕。好家伙，穆欣妍这小子竟然背着暗网接穆冷约的私活，必须扣工资。我不需要你的保护，谢谢。就是他，就是他。嘿，小宁长得挺水灵的呀，怎么样，今晚陪小爷去睡一觉，睡一觉爷就放过你啊。你们是穆欣欣请来的打手吧？哎，你怎么知道的？看来上次打你打的
上次是我低估了你，这次你跑不了了。像你们这样低级的打手，也只有洛星星请得出来。怎么样，小舅妈，要不要帮忙？求我，我就帮。像他们这样低级的打手，还不会有出场。你不是收了大帅的钱吗？我打工的。哎小舅妈，要不要我帮你啊？我都说了，我不需要你的保护。小舅妈，你这功夫跟谁学的呀？怎么这么眼熟呢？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你不是说我配不上大叔，不认我这个小舅妈吗？配，满配，顶配，我当然得认了。有没有空教我几招？哎，小舅妈，我不收徒。行吧，那你明天晚上迎新晚会表演节目不？我小舅舅呢，想接你，怕太晚，不放心我护送你回去。你看我刚才这个手包需要你保护。哎呀，就是我小舅舅想你了。自从你和他吵架，我就没得到过好脸色。你再说吧。怎么又走了呀？天哪，我没想到大一新人竟然能够拉出这么复杂的曲子，看来洛星星的实力啊不容小觑。真的好棒哎，洛星星好优秀啊。他竟然能让王总把他放出来上学。而且呢，我听说啊，今天我们邀请到了非常优秀的歌星裴江来到现场进行新人选拔和单曲合作。我看呀，星星非你莫属了。还好啦，我的水平也就普普通通，要不然我妹妹怎么会全程都戴着耳机呢？拉的难听还不让人戴耳机了吗？难听？你懂音乐吗？我看你就是嫉妒洛星星，应该刚从湘江下回来的，怕是连乐府都认不清吧？就是，你行你上啊，我为什么要上？他拉的难听，我作为观众我还不能说了。妹妹，你必须得上了，你忘了你也准备了演奏曲目。各位，下面就让我们有请洛英上台。小舅妈，我记得你没报名啊，他这是故意让你出丑啊。原来洛英也想上台啊，那一定是被洛星星的琴技所惊艳。那接下来就让我们用热烈掌声有请洛英上台吧。哎，小舅妈别去，你丢人是小事儿，给墨家丢人是大事儿。谁说我会丢人？哎呀，姐姐知道你喜欢逞强出风头，但是你从小就不会乐器，一会儿希望你演奏的时候可不要让观众误以为是拆迁现场。看来昨天晚上王老板没很亲密。你胡说什么呢？那裙子不够长，伤都露出来了。洛英，我就再让你得意一会儿，一会儿我就让你在台上丢尽颜面，命绝于此。呦呦呦，乡巴佬要上台表演了，你们看他琴都拿不稳。待会儿啊，看这个乡巴佬怎么在台上出丑。连姿势都有标准，还敢救他姐姐？看他一会儿怎么下台。这个人连弓都拿不稳，别看了，就定洛星星吧。你还有下一个行程呢。那可不一定。你看他的姿势，虽然是左撇子，但是姿势却是教科书级别的，让我想起了公家那位。您是说贵族公家那位早逝的音乐才子？您的老师？确实他也是善用左手。他的气质长相都和老师太相似了，他到底是谁？和老师又有什么样的关系？笑死我了，这是驴叫吧。洛欣欣，你妹妹是不是神经病啊？就这个水平还敢嘲笑你的音乐？她呀确实自小就是音痴。音痴就别来表演了。下台，快点下台。下台，下台，下台。
好专业的笔法，左撇子竟然也可以演奏出这个高度啊！洛欣欣，你不是说你妹妹是音痴吗？她怎么忽然这么厉害？这不可能啊！太好听了，洛英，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的女神，我为我刚才的大言不惭向你道歉。行了，洛英，又让你出尽风头也行，反正是你最后一次。莹莹，小心！起来！什么？救洛英的竟然是全球首富莫冷渊？完了，洛英一个乡下来的，他怎么能承受得了莫家的怒火呀？莫太太，听说莫总醒了，我让医生再来看看。大叔的伤我已经包扎过了，后面的我来吧。莫太太，您还懂医术？这就不劳校长关心了，倒是今天的事情。今天是学校安保问题，我一定彻查彻查。行了，陈潇，咱也别在这当电灯泡了，一起去查。你也去吧。莫太太和莫总也是你们能看的，去去去。大叔，你怎么那么傻呀？莹莹，我不想你有任何闪失，我害怕。谁让你自作主张的？你看你这伤口。不是，别动，你又伤了。莹莹，你不知道我刚才有多害怕。我不希望你出事，我只想你平平安安的。李诞，以后不许这样了。各位，由于上次舞台发生意外，所以本次呢，顶流歌手裴江他合作的乐手将在今天公布名单。那么想问一下我们的裴前辈，接下来你有什么话要给大家说吗？我希望邀请跟我一起参与单曲制作的是莫同学。莫欣欣好厉害，竟然被裴前辈看上，那他以后岂不是前途无量？我就说嘛，这洛英再厉害，到底还得是洛欣欣。如果我是你啊，就会自己识趣离开，免得在这丢人现眼。非常感谢裴前辈对我的信任，在这里我还要特别感谢我的老师。不好意思，洛欣欣，你为什么在这里？前辈，不是您邀请我参加音乐单曲的制作吗？我说的洛同学是洛英。洛英同学，请问你愿意和我一起制作发行单曲吗？不好意思，我学业繁忙，没有时间。我可以等你有时间。前辈，他都不领情，你为什么还要选他？而且洛英不仅演奏姿势不标准，后半段的曲子还直接换掉了。那是洛英改编的，他在原曲的基础上拔高了立意，并且完全不逊色于原曲。更何况我制作音乐不仅看音乐水平，还看人品。洛欣欣，误人行凶，企图杀死洛英，此刻不应该在牢里吗？你胡说！没有胡说。洛欣欣，莫总已经把你的犯罪证据交到了警方手里，你被学校开除了。天哪，没想到这竟然是洛欣欣干的。洛欣欣是个杀人犯，把他赶出学校，赶出学校，滚出学校，滚出学校。小英，我是你姐姐，你能不能跟莫总说让他放过我？姐姐，你那个时候陷害我的时候有想过放过我吗？从我回到洛京开始，你想尽办法把我赶出去，组织同学罢了，教唆爸爸把我嫁给老男人。你做这些的时候有想过你是我姐姐吗？小英，是姐姐错了，我求求你放过我好不好？我不是没有想过放过你，是你自己不安生，硬要陷害你。在牢里过吧。小英，
我跟你说，大叔可厉害了，冲上去就把坏人给制服了，主打一个箭步如飞。哎呀，真的呀，太好了！茵茵，真是谢谢你，我真的没想到有一天冷渊不仅能站起来，还能跑能跳。那也是大叔的身体好。有多好？我面膜忘敷了，就不打扰你们小两口啦。你们玩的开心，开心。都怪你，让妈误会。误会什么？误会什么？哎呀，好热啊！我要去洗澡了。大叔，我没拿睡衣，可以帮我拿一下吗？都太小了，塞不进去。不够。死！这么不小心，我要被大叔看光了。到底什么姿势站起来才不会被看到啊？我下回小心一点，摔坏了全家都心疼。我来不及了吗？夫人不会失信。在这里。哎，大小姑，来吧。头发都湿的。给你补点水，明天要上课，赶紧睡吧。我让你保护茵茵，你怎么保护？小舅妈这不挺厉害的，不需要我。以后不需要你了，去把杀手榜第一给我找过来。啊，那个人脾气可大了，他怎么可能愿意接保护人的担子？再说了，我可是第二。你醒醒吧，杀手榜第二部也没保护好。你这第二是花钱吗？好，去。来吧，按我上来了个大单子，这么第一杀手也给他保镖。让我做保镖？算了算了，不接。他出价十个亿啊！十亿？这还不是最离谱的。这里，你看看保谁？谁这么无聊？找个黑客去查他的 IP。查了，你猜他在哪儿？你家，你老公莫冷渊，他出价十个亿让你保护你自己，来接不接？那你的钱，那我要是不接了，岂不是浪费我的钱？啊。我问题是我一个人来吧，同时啊，行，你先下去。哎，是可以，我的钱。姐，按我那边拒绝了咱们的单子。怎么，还嫌钱不够？那三十亿，对。我试一下。喂，三十亿？什么？姐。这个第一杀手的吃相太难看了。怎么又拒绝了？这第一杀手到底什么？据说是个狠角色，从前一直打擂台，但就算这样，三十亿的工资对他来说已经非常高了。他该不会是坐地起价吧？或者是他认识咱们，跟咱们有仇？不管怎么样，
这个人必须给英英当保镖。你想办法把人找来，我来跟他谈。这他如果给咱们有仇，我怕您有危险。这你不用管，你只管把人找到就行。是。救命啊！大叔是不是疯了？不行不行，这几天我要乖乖的在大叔身边待着。你，嗨，大叔，要不一起吃个饭？我现在跟着大叔，大叔的人应该找不到我身上吧？肯定不会知道我就是夜莺的。大家好，今天是本店开店100周年，我们组织了一个叫心心相印的活动，主要考验情侣的默契程度，成功通关可以有丰厚的礼品，哪些客人想参加的可以举手哦。我们参加。我也想参加。大叔，你也想参加？大叔，你不愿意就算了。好，我们也参加。好，现在各位女士已经在白板上写下了一种动物的名字，接下来就由男士来猜测他写的是什么呢？我老婆这么凶，选的一定是老虎。胡说，明明就写的猫咪好不好？哪里是老虎了吗？写的猫咪对吧？笨蛋，你才写的猫咪呢，我写的老虎。前两组选手都错了，看来第三组也很悬了。请问这位先生的答案是？狐狸。对了。竟然答对了，不过这只是预热，后面会有20道，需要连续达到12道才能够获得奖品哦。哎，那如果我们20道都答对了呢？于是，这还没有人答到过呢，你也别想了。大叔，可以吗？当然了，我怎么会让你失望？哎，小姑娘哟，这种只会说大话的男人。不靠谱的，只会说一些海誓山盟的话，不像我老公。虽然说他一道也没猜对吧，但是他坦诚啊，不夸大，对不对？这才是适合结婚的对象呀。是啊，我跟大叔的年龄差，他真的会了解我吗？放心，我会用实力证明，我会照顾好你一辈子。嗯，我相信你。好，比赛继续。他是腊月出生，会选手。3号选手正确。英英喜欢吃垃圾食品。3号选手再次正确。3号选手再次正确。大家，3号选手已经连续答对19道题了。如果20道题都对，除了礼品外，我们还赠送连续2年本店免费嗨吃卡。这也太厉害了吧！你是很厉害。好，第20题。请这位小姐在白板上写下你此刻内心的想法，请你不要让星星看到了。啊！他现在一定在想，这个游戏时间好长，站着很累，想坐下来歇。哇，大叔，你好厉害！我真的是这么想的。看来3号先生真的非常爱他的女朋友，非常了解他，竟然答对了这么难的题目。也谈不上非常了解，但是我会用我的余生来好好了解他。另外纠正一下，他不是我女朋友，是我的。没想到你们那么早就结婚了，看来一定是真爱，真是令人羡慕。她就是我给你提过的那个女孩，是不是和你去世的姐姐长得很像？你找了老师的女儿这么多年，会不会就是她？这些年长得像的、冒名顶替的很少，只有我姐姐去世才能留下的蓝宝石项目才能代表。哦，我心里不行的。不接触一下，就算只有一丝希望。也是好。陆小姐。哎，裴前辈，好巧啊！对，我和朋友在这吃饭，没想到能碰到你。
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荣幸邀请你一起共进晚餐。这位是？这位是宫家大少爷宫玉。你好，郭小姐。你好。那你又是谁啊？啊，这位呢是裴前辈，他是一名歌手啊，之前在学校迎新晚会的时候帮助过我们。对，洛小姐很有天赋，我很喜欢。很喜欢，谢谢。但是今天是我跟茵茵的私人聚会，可能不太方便共进。不好意思，打扰了。大叔。嗯。大叔，大叔。吃醋了，撒谎！你刚才脸冷的跟冰块一样，快给我冻死！刚才那两个人约你吃晚饭，悠悠悠，没安好心。哎，你干嘛？我也没。我今晚要加班，你早点睡吧。嗯，好，那你不要太辛苦哦。天，这家伙疯了，你把所有人打趴，生意怎么做？天哪，我看他第一杀手就是你啊。小姐，第一杀手出现，锁定目标，务必摧毁他，让他来保护你。月影，久仰大名。上次我输的不服气，上。咱们再一局。月影，你可算来了，这疯子就是来挑事的，打了我们一个星期了，你可一定得把他打趴下。你道歉，他是大叔派过来抓我的，他就是故意引你来的。我从不和手下败将打第二局。陆夕颜，待着去。老大算麻了，站住！你就是第一杀手夜影，再给你，但是我们家少夫人。不是吧，大叔？你这也太赶尽杀绝了。站住！夕颜，不行，这个夜影和长着翅膀一样，我们根本追不上。看来这个棋子，你们俩守在那儿。对，他们一定在围堵我们。夜影，你逃不了。丞相，我是真不想打你啊！你还没找对象，打残了怎么办？夜影，你可真是让我熬的。姐，告诉他。哎，这是什么枪？麻醉枪。敬酒不吃吃罚酒。这世界上专业的保镖这么多，为什么非要找我？我给过你机会，是你自己。马上到这。喂，你把这个给我解开，我答应做你的保镖。我不跑。你现在说的一个字我也不信。给我老实待着。你要我保护的是一个学生。学生能有什么危险？随便找个保镖不就行了吗？保镖，连暗网第二的杀手都保护，
说什么？没什么。你老婆也是个成年人，她能自己保护好自己。我的女人，我自然会好。你没老婆。救命啊！大叔背地里这么臭屁的吗？那么凶残，也不怕你老婆不要你？你说什么？你那么凶，你老婆肯定不要你。你对你老婆那么好？我是叶颖。你该不会抓错人了，都不知道吧？我真是疯了，才会觉得你跟我家媳妇像。这是让你吃了能听话吗？觉得你妈要过来了是不是？那我发育不良。发育不良折磨，楚大叔这么折磨我，我早晚好好收拾你，出口恶气。治好你的腿是为了让你抓我的吗？程潇，告诉叶颖保镖的守则。是，墨家保镖守则：第一，24小时守在墨太太身边，保护墨太太不能受到任何伤害，一根头发丝都不行。第二，不得打扰墨太太的私人事。第三，能先帮我把绳子给解开吗？从今后开始，你就是英的专属保镖，负责照顾他的饮食起居。但凡被我发现你跟他图谋不轨，我会让你生不如死。你这是找保镖还是找保姆啊？程潇，带他去客房。是。这么还好我尽力了。梦云，你真是太机智了。快点。哎，绳子还没解开。不许了。大叔啊，这么久不接电话。哦，我刚刚在洗澡呢，没看见手机。我要泡澡，我先跟你说啊。大叔，你怎么又来了？你今天一直在家吗？对啊。你干什么呀？是吧？我真发现了吧？大叔，我还是学生，不能在浴室里面做那种事情的。这样可不行啊！你不是认识我呀？我打你电话那么多次你不接，我怕你在浴室出了意外。这样不好。叶颖那小子又跑了，你就是这么盯着人？那是我失职，但是我一直守在门口，窗户那边有人盯着，他不可能从这两个地方跑了。监控我也看了，也没人啊。那就再去找，难道人还能人间蒸发了不成？赶紧再去找。除了这之外，其他地方都找了呀。所以你意思是，人会在我房间？赶紧去。是。你确定没有看着人进来过？我没有，我一直都在泡澡。你们说，不过今天晚上泡澡泡的有点累了，早点休息好吧？今天不行，我要去抓人。不
不一定非要那个保镖啊。而且我大叔的脚也太好了，你也可以当我的保镖，也可以保护我呀。好啦，这么晚了，休息。你今天什么？你之前不是一直不让我们碰？哎呀，女孩子嘛，一天一个想法很正常的。你确定吗？你还是不是男人呀？说的这么明白就行。依依，这可是你自己说的。依依，你确定你今天晚上没见过叶影？你花30亿都没有见到叶影？你不是说困了吗？你先睡，我还有点事。哎，不是，我这么没魅力，大叔对我居然没有一点冲动。哎，小姐，我美吗？美，妾的夫人最美。有那么吓人吗？今天英英怎么自己一个人到来？我正好出门嘛，就顺便帮家里的女儿姐姐们分担一下。我还要去逛会儿，待会儿回来啊。今天周末，要去哪儿逛？叶影是谁呀、啊？原本以为我们英英只是喜欢小狐狸，没想到自己就是一只小狐狸。大叔，你在说什么呀？我上学要迟到了，我先走。是上学要迟到，还是打架要迟到？大叔，你是不是误会了？误会什么？是误会你从来不信任。你到现在还在骗我，你是不是从来没有爱过？你别这么说。承认，我就是你。但是这不代表我不爱你，我如果不爱你，我就不会留在这儿。那你为什么宁愿被追杀，也不告诉我真相？因为我害怕。怕？怕什么？大叔，其实我不是一个文文静静的小白兔的人。我怕你一旦知道我是什么样的人以后，你就会开始害怕了。不希望大叔你害怕我。大叔，你是不是想和我离婚了？本来我喜欢的是你，不管你是什么样的，只要是你，我都喜欢。大叔，你真的太好了。啊！我代表什么？还等等？早就不疼了。对不起。嘘，都过去了，就不说了啊。今天晚上不是还有一个拍卖会吗？你帮我带带衣服吗？行，去给我个这是孟家办的拍卖会，结交孟家人的好机会。你必须好好的服务一下。可这是孟英他妈的东西。哎，想要换就值3000万。这么有钱，那这官是卖了，应该也够把公司欠的债给还上了。不好意思，这个项链，难道您是公家早逝多年的大小姐？大
小姐，不好意思，我忘记了，宫家大小姐很多年前已经去世了，这条项链应该在她女儿手里。请问二位是在什么地方得到的？这个项链，你是说唯一可以和墨家抗衡的欧洲第一贵族宫家？没错，请问二位见过小小姐吗？原本是收养，是后来。后来出什么事情了？把我也给害了，他现在在牢里呢。什么？岂有此理！现在马上叫人把他带出来。各位，本次慈善拍卖是贵族宫家举办，借此我还要宣布一件大事，那就是宫家走失多年的千金已经找到了。作为庆贺本次拍卖全部所得，将捐赠一半给公益事业，剩下一半将会赠送给抚养千金长大的洛家。洛星星，你为什么带着我妈的项链？你胡说什么？这是我的项链。洛青山，当初我把你妈的名字、名声全部都卖了，为什么现在我妈的项链在她身上？洛阳，你个不孝女，什么项链不项链的？当年家里落魄了，你不仅不帮忙，反而把你姐姐送进监狱。现在你姐姐被公家任用，你就知道回来了。老子告诉你，老子压根就没有这个女儿。洛先生，这位就是把公家千金害进监狱的女人，就是。我不管她是公家千金还是陆冰冰，她抢了我的项链就得还给我。妹妹，你从小到大抢我的东西就算了，这可是我妈妈的遗物，难道你也要抢吗？遗物？哈哈，原来今天办的不是拍卖会，而是你的。你。你的意思是说这条项链是你，公家千金也是你？来人，给我把这个贪图富贵、妄图冒充公家千金的女人赶出去！我看谁敢动！为什么抢我朋友的项链？您可能不太知道，这位洛小姐的真实身份是公家千金，有着纯正的贵族血统。虽然您是全球首富，但这件事情您算不要插手，免得惹得公家不高兴。师傅，什么时候公家也需要墨家的少夫人来？您是说她是您的妻子？没错，公家我们家殷殷还不放心。你是要把项链还出来，还是重新做最佳义？你自己选。别听他们胡说，这就是公家的千金。她就是公家千金小姐。洛小姐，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查尔斯，这个真的是我的项链。洛英她从小在乡下长大，一直记恨，什么东西都要跟我抢。你不能因为有不同的女生，就这么蛮横的抢我东西。莫总，你也听到了。我希望您的夫人向洛小姐道歉。道歉可以。今天只要洛星星有一分钟站不起来，所有人就不准离开这里半步。你是不是疯掉了？你们公家租赁的是我国家，我想怎样就怎样，我有的是时间控制。你简直是强盗！就算是全球首富又怎样？你要真跟公家斗，只会两败俱伤。大少爷马上就来了，他来了你就等着得罪公家吧。我们墨家还从来没有怕，更何况我只是想让这位女士把项链还给我妻子。你就把项链还给莫少夫人吧。就是一个快倒闭的洛家还敢跟墨家碰瓷？我外孙女呢？我外甥女呢？大少爷您总算来了，墨家人当众欺负您的外甥女，而且还扬言要抢走您姐姐的遗物。我舅舅来了，如果你现在给我道歉的话，说不定还能给你说说好话。大少，
这位就是您的外甥女。舅舅。太神，没想到真的是我。其实上次在餐厅，裴舅舅跟我说你很像我姐姐，但当时我并没往心里去。错了，但现在我在你身上却仿佛看到了我姐姐的身影。您是？少爷，您认错人了，这位是莫总夫人，这位才是您的外甥女莫欣欣小姐。她跟我姐姐一点都不像。怎么可能不是？是我让舅舅失望，但是这条项链确实是我妈妈留给我的。这是姐姐的项链，没错。你叫洛欣欣？是。那你有小名吗？我小名就叫欣欣。那这上面的字是怎么回事？那不是你的项链。如果他们是我的家人，我希望他们是你的身边。如果是和洛青山一样没有底线的人，毫无准则。你是在考虑？这个 Y 应该就是洛英的英。那这个女人又是谁？我想着孩子可能没有妈，我就要娶。是新一的养母。对，我只是她的养母。那我是啥子？你们把洛欣欣给我带走，跟我去做 DNA 检测。我要亲眼看到 DNA 检测出结果。说，这个项链的主人到底在哪儿？我不知道。继续给我打！别打！我说，这个是我另外一个女儿啊，她叫洛英。他人呢？他应该在墨家。他说，洛英也是我辛辛苦苦带大的，他要是死了，你一定别放了我啊！你们两个给我看紧，其他人跟我去墨家。居然敢骗我！是，哼，我骗你什么了？还不是你自己主动凑上来的？你还不知道吧？拍卖会上的那个莫少夫人，就是洛英。你是说，在拍卖会上跟你抢项链的那个女人？没错，就是她。你该不会还想拿洛英邀功吧？但是你已经得罪她了，按照龚大少的性格。你现在应该已经被除名了。今天我杀了你！放开我！放开他！放开！这没关系，一个一个来。你要干什么？陆欣欣不是从牢房里出来，当时从哪里来就回到哪里去。一家骗子在牢房里团聚，又跟谁聊天呢？魏忠，这可是爷爷的私人医生，你不会连一个老爷爷的醋都吃吧？我就是这么小的医生。哎呀，大叔，你要好好工作。伺候自己的妻子，就是我最大的事。姐，公家的人来了，让他们过来。哎，但是姐，公家大少爷说他是少奶奶的大。大叔，让他进来。你是叫小明吗？我是。我是你大舅，我叫龚玉。对不起，上次没认出你来，还放人查理斯对你一语。你好。
愿意接我的光。你妈妈是我们公家的千金小姐，公家这么几辈就只有她一个女儿。可惜当年公家遇难，你妈妈被仇家追杀，生死未卜。这么多年来，我们从来没有放弃过仇家，后来才得知他当时身受重伤，流落到了荒。你跟他一样，都是音乐天才。顾先生，请坐。谢谢。单凭这一串香，就想认亲。如果小姨愿意，我们也可以去做个 DNA 测试。大叔，我想去做那个 DNA 检测。宫少 ，DNA 检测报告出来了。小英，真的是我宝贵外甥女。舅舅。好，你还有其他四个舅舅，他们都在找你。我建议，还有一份报告是陆小姐和陆青山。陆小姐并非陆青山。我舅舅，他要正视我父亲，怎么会舍得把我卖给好男人？这是什么意思？回去告诉你。等会儿，把罗青山带去墨家。公寓的宝贵外甥女，就是这么被你们拿来糟蹋的吗？这不怪我呀，这都是齐雪梅的馊主意。是他这个贱人让我来害洛英的。哦，对，冒充公家小姐也是他的主意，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啊。那你和我姐姐又是怎么回事？当年我捡到她的时候她就怀孕了，我可没有对不起她呀，顶多变卖了她一些遗物。那小英呢？你变卖了我姐姐的遗物，就这么任由小英她自生自灭。哎呀，疼啊！哎呀，疼啊！整个洛家一个都不会放过。从现在开始，你就等着来自公家的报复吧。来人，把这个老东西丢出去。我知道错了，求求你吧，放过我吧。洛家的事儿我来做，至于阴阴的事我也会处理，就不劳你出手。我还想问，小英年纪轻轻怎么会嫁给你？是不是威胁她？我是被洛家的人下了药，差点卖给老男人，是大叔救我。所以你就以身相许了？也算吧，不过大叔对我很好呀。可他大了你十岁。你是想我们离婚是吗？当然，大舅当然希望我们早生贵子，百年好合了。我其实是，特别喜欢你。快快快，那就带你来了。说吧，怎么找了个这么老的？大舅，这哪里老了？这大叔看着可比你还年轻啊！哎呀，你这孩子，我是替你不值。你找个年轻的多好。这个莫冷渊还是个病秧子，万一他要是不行了，让你守寡怎么办？呸呸呸！这嘴巴能不能说点好听的呀？有我在，大叔才不不行。你？就是我治好他的腿的呀。你是铁了心要和他在一起了？当然啦，我们都已经结婚了。大舅，我们才相认，你不会让我离婚吧？哎呀，也不是这个意思，只是。我公寓的外甥女是我们公家最娇贵的小公主，应该拥有最好的。不过要是你很喜欢，我就不插手了。你的幸福最重要。我一定会幸福的。大叔，你怎么出来了？程家说这院子里花花草草
都快死了，我就过来看一眼。那看来还是挺好养活的嘛。我这一关算是过了，但有一点，我和小英的四个舅舅都没成家，我们公家的生意下一代啊就要靠他了，所以我希望让小英回家认祖归宗。你的意思是要我离开墨家？没错，你是我们公家的血脉，没道理流落在外。我不答应。今天谁敢带走小英，就是跟我老头子过不去。爷爷妈，你们怎么来了？听说有人抢我儿媳妇儿，我当然要来。我倒要看看今天谁敢带走我的孙媳妇儿。小英是公家的血脉，认祖归宗很正常，她是嫁到你们家，不是卖到你们家，你们没资格阻拦。小英还是我宝贝儿媳妇呢。宝贝儿，你是不想跟她回去？难道你不想见你其他几个舅舅吗？你难道你要丢掉一位？小英，你难道也要抛弃我这个老头子吗？哎呀，你们不要这样了。虽然啊，我真的很想回公家跟亲戚们相认，但是我已经结婚了，我不能一直定居在国外的。那小英，你是要一直留在华国吗？没错，毕竟我从小在这里，华国就是我的根。要是家里人实在是想念我，我也可以去安国住一段时间，前提是得再通大叔哦。哎，这个主意好，正好呀、啊，我也去欣赏一下安国的风光。哎，我年轻的时候啊，在安国还有一定地位呢。你们要去啊，我也得去。也行，那我们明天就出发，怎么样？不行。我虽然跟你结婚了，但是从来没有向你求过婚，也没有给你办过婚礼。今天我想当着所有爱你的家人面前向你求婚。依依，你愿意嫁给我？依依，答应他。对，答应了他呀。但是我愿意。君のため今歌うね僕の心を残しておいてよ心の中をそこさもるね。那事情就这么定了，等办完婚礼啊，我们就一起去 M 国。没错，这样我就不怕我孙媳妇儿会被人拐跑了。哎呀，我不跑。让小英在这里办婚礼可以，不过我还有一个要求。什么要求？等回到公家，你们需要再补办一场婚礼。只要英英愿意就行。我愿意。How can I get your love? 要是你敢上来的，我不介意让全球首富消失。我不会给你这个机会的。此时此刻，幸福甜蜜的二位新人已经来到了舞台当中。接下来，请二位新人凝望着对方的双眼。请问二位新人，无论疾病还是健康，风雨还是阳光，你们始终不离不弃，直到永远。请问愿意吗？我愿意。我也愿意。好的，那接下来请花童呈上属于二位新人的婚戒。请二位新人为对方佩戴在左手的无名指上。戴上婚戒意味着无名指不再无名，那么此时此刻，新郎你可以拥吻你的新娘了。让我们再次把掌声。